大家好，我是三胎孕妈默默，现在送了小朋友回家来了。今天我打算处理一下这个冰箱，好脏啊！直接拔电源吧。上面肯定是太脏了，在后面一直都没有打扫，打扫。现在要开始把冰箱里的东西先拿出来喽。手碰温暖的光向你走来，你怎能轻视他对你的爱？有一个天真浪漫的男孩，用白色衬衫把阳光叫醒来，声音发出在不同的时代，我足与你相配的告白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悲伤的风吹不到南山尾。现在要去接热水。我羡慕你总会有人陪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遗憾的话不能一起枯萎，只想疲惫是有你依偎，从此再也不怕夜的黑。向你走来，你怎能轻视他对你的爱？有一个天真浪漫的男孩，用白色衬衫把阳光叫醒来，声音发出在不同的时代，我足与你相配的告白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悲伤的风吹不到南山尾，你羡慕我羡慕你总会有人陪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遗憾的话不能一起枯萎，只想疲惫是有你依偎，从此再也不怕夜的黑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悲伤的风吹不到南山尾，你羡慕我孤独的纯粹，我羡慕你总会有人陪。山茶花吐不动白玫瑰，遗憾的话不能一起枯萎，只想疲惫是有你依偎，从此再也不怕夜的黑。你看里面的瓶子是不是旧？还是一个衣服。啤酒豆。这也很好过，你看里面有多少，我看到啊。又来接娃放学喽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